爷爷你好，彭奶奶你好，大家好，让我唱一个首歌吧。我们的田野，麦粒的田野，沥沥的河水，流过无边的大稻田，无边的稻田，好像起伏的海面，平静的湖中开满了荷花，金色的鲤鱼将独坐莫非达，无边的稻田唱着无数的呀。人之初，性本善，性相近，习相远。苟不教，性乃迁。教之道，贵以专。性本无，则灵处，则不学。断机杼，动元山。有一方，教母子，名之扬。养不教，父之过；教不严，师之惰。动元山。有一方，教母子，名之扬。养不教，父之过；教不严，师之惰。子不学，非所宜；幼不学，老何为？玉不琢，何不成器？人不学，不知义。若教少女生子言，要看瀑布挂前川。飞罗直下三千尺，疑是银河落九天。将车白鸡彩人间，千里江陵一日还。两岸人生提不住，轻舟已过万重山。我的好妈妈呀，下班回到家，工作了一天，多么辛苦呀！妈妈妈妈快乐笑，妈妈妈妈快乐笑，请喝一杯茶，让我亲亲你吧，让我亲亲你吧，我的好妈妈，我的好妈妈。